东西那么重，一定很难拿吧？不客气。干什么？天墨、啊、哥，不好意思，啊，都怪我没能及时制止他敲门。 你没有看到群务打扰的指示吗？下次机灵点，别再给金墨哥添麻烦了。金墨哥，我现在有一些拍摄上的想法，可以跟你讨论吗？不太方便。 他叫我出门。哦。 金墨老师，早，金墨老师。嗯，您坐。 早上起来我不喝凉水。这，好吧、呃。 哥早。 姑父吗？ 没事啊，怎么样？怎么那么多血？你头有没有事？现在能看清楚我吗？你现在清醒吗？<么>你可以看到我吗？你可以看清我是谁吗？啊？可以吗？啊？哎，先别乱动。你可以自己起来吗？慢慢的自己起来试试。哇，<laughs> 你流了好多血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那个车突然就。导演，刚刚那条能用吗？哎呀，你没事就行了，那条效果特别的好。 后面简单就行了。对不起，都是我没有控制好车子。先别说这些了，当务之急是去医院。快叫上车吧！把人拿走,拿走，拿走！志平，赶紧卖个车过来。可以骑马，啊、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小心啊！让开，让开，让开！慢点，慢点。 在哪儿？哦，oh, 在那边，在那边。好，那边。<laughs> 你好，那个摔伤了，我挂个号。<laughs> 左边第一个口就是。好，谢谢谢谢。 皮外伤了，没伤到骨头。幸亏我眼疾手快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啊！况且还是个帅哥。最近千万别沾水，别吃辛辣食物、啊。没关系，不用扶了。 还好是白天人不多，要是被记者看到的话，你得上头条了。吃辛辣刺激的，还有还要多注意吃瓜果蔬菜。啊！金墨哥，医生说你两个小时得换一次药，如果你换药有麻烦，你随时叫我，我随叫随到。不用了，我有助理。真的没关系的。 要关门了，好好休息。 今天你这跑前跑后，蛮能干的嘛。哼，人呢，有时候不逼自己一把，就不知道自己的潜力有多大。所以，我受伤了，你很着急啊？我当然担心了，我怕你失血过多，生活不能自理。确实是生活不能自理，所以一会儿陪我去趟超市，买些食物。今天呢、啊，做饭、换药。 照顾伤员，都交给你了。啊，这些我是真的不擅长、啊。刚刚谁说的来着？人呢，不逼自己一把，就不知道自己的潜力有多大。能夫于蛇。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林默，哎<唉>听说你手受伤了，没事吗？啊啊，这看手呢，就是拍戏的时候受了点伤，没什么大事，放心吧。嗯。哎，慢点。我怎么觉得你俩有情况呢？你想什么呢？小乔，小乔。 我上次忘了跟你说了，我特。饿了，赶快按电梯。啊啊，好，好，好，但是你也住这楼上吗？对。哇，太好了，走走走，我们一起上楼，走。东西。哦，姐我我帮你拿，我帮你拿。哎、别别,别，<来 S 1> 不好意思吧，这样。<走 S 1> 顾老师，你吃饭了吗？我还没有。 没吃的话，我们一起呗。我之前看了你一档美食节目，感觉你做饭很厉害的样子啊。是，做的糖醋小排糊到地心里。<coughs> 那个是爱好，但不是特长。你看你太谦虚了。我看了那个节目，我觉得呢，虽然卖相不怎么样，但没准吃起来很好吃，啊，对不对？吃起来也不怎么样。 倒是还行，如果没有色香味的话，确实还行。<laughs> 那我们就一块儿吃吧。我做饭也不怎么样，刚好我们俩切磋切磋，没准负负得正呢，对不对？来来来，来吧来吧。来吧好啊好啊好,好。那那先说好了啊，不准说我做饭难吃。不会的，怎么会呢？<laughs> 做饭这种东西还能负负得正呢？开门啊！不用不用。不用 我来，我来，是吗？哇！别客气，别客气，快进来。姐姐姐姐姐。现在正赶去金梦家的路上，媒体那里都给我按住啊！一切等我消息。你在哪？ 为什么跟小乔在一起啊？你不是应该在照顾韩清木吗？小乔也在吗？接电话，接电话。小叶，十分钟之内赶到目的地。是的，陆总。 带上围裙吧，谢谢谢谢。 这个、啊、可以啊、哎。呀，我都忘了，他那个手伤还没好，他能吃海鲜吗？会不会不利于他伤口恢复啊？什么伤呀，都不影响他玩游戏。要是影响他工作多不好啊！你要是真关心他呀，你就自己去问问他。 医生说你能吃海鲜吗？我我忘了。有点应而且我是一个比较闲不得的人，就是我。我你打听个事儿呗，约？不是，就是她有男朋友吗？我怎么知道？我们不是 CP 吗？你到底想问什么？嗯，没什么。 那您看，您慢慢看，去给您做饭啊。吃海鲜，全家都吃海鲜。他不吃，我们吃这个海鲜，哎、<laughs> 他,他还有大好前途呢。好。哎，你这么关心他，你应该让他知道。

不知不觉定格在呼吸之间，还好是你站在我面前，我也努力着不去腼腆。你要再靠近一点，我会紧张到晕眩。忽然，我也踮起脚尖，抱紧你一点，好遮住我泛红的脸，保温关于你的一切，藏进我的世界，一直片段。 新鲜，你说会会翻筋点点，想念搅拌着另一种甜，那是从来都不愿醒来，的从前。要不，还是叫外卖吧。不行，做都做了，必须吃。就是啊。 而且你这个手受伤了，就得吃这个糖醋小排，你知道吗？来，还有这个拿手菜糖醋小排，西红柿炒鸡蛋，这我做的啊，可香了，来尝尝。哎，我也尝尝，尝尝。哎，虽然这个麦，好吃。婉婉、嗯，<了>你竟然这么会做菜，我真的没想到啊！你教教我怎么做的呀？哎，你快尝尝，兄弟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。 好吃吧？你尝了？我没尝啊，因为我觉得可能不好吃。<laughs> 来来来你尝尝，挺好吃的。我又不傻。<laughs> 那我又没你，你自己、啊，你别怪我。 喂，薇姐，大后天有个综艺节目要录一整天，你陪韩安去一下。具体流程会有人跟你对接。好的，薇姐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嗯。嗯。健康美味，包君满意。上回辣包子，这回三明治，我像是会在一个毛孔贴两次的人吗？ 我这是看你这么挑剔，你现在又是个半残，我怕你大清早的没有地方觅食，特意给你买的，爱吃不吃，拉倒。哎，看你这个反应、啊，现在我敢肯定，这个三明治啊没毒。我什么反应、啊？你这么真情实感的气氛，你的演技演不出来。你这是在侮辱我的演技。哎，那个，我饿了。啊。 我看你刚才拽我倒是挺使劲的呀，所以现在特别疼。哦哦哦！演技不怎么样吗好？好那错了，我不吃了。来来来，来,来，过来点，我系安全带。 我看你这个样子，你今天怎么拍摄呀？不如我等会儿跟工作人员说一声，呃，让他……哎，打住啊！作为一个演员，冬天泡水，夏天穿棉袄都不在话下，这点小事哪能麻烦人家呢？我哪那么娇气啊？哇，那你好棒啊！给你点赞。那你自己吃吧，你不是不娇气吗？来，接着喂，别停、啊。